好，那这个是老师现在实做的，老师你要试着换一下那个吗？不同的背景吗？还是你要先开讲一下没关系，你先试看看。对，你做好了，你先按下面的关闭，下面有一个关闭。关闭。对对对对。对，下面这个是吗？我觉得对不对？对。好，那其实如果说像老师准备好了，我们待会要录影的话，事实上就在这里，就在这里，有没有开始录制？这个地方，好，所以说老师准备好，事实上就可以录制了。上面那个串流是要做什么？是要做就是网络直播的。哎，所以如果说您有 YouTube 的那个直播的那一串精要，或是 FB 的直播精要，你就把它有一个那个位置可以贴进去，贴进去之后你就按下去开始串流，你就同步广播，就不是只有在这边，只是所有您的 YouTube 啦、啊，或者是那个 FB 上都会看到。哎，老师这样 OK 吗？可以，可以哈，好好好。那我们来看怎么样录跟播，好不好？